好，预备喽！三二一 ，Action！ 那你多说说你自己啦，不只是北一女班联会，而是那些以外的东西，里面的东西。我搭捷运的时候，常常把耳机带着，但其实根本就没有在放音乐，是因为这样让我在人群。为什么不想顺便听个音乐？就是因为一件奇怪的事。没有啦，我也常常为了不要看起来没事做戴耳机啊。可是我都还是会听音乐。你也会在意看看？那不是重点啦。因为我觉得听音乐就是纯粹听音乐。如果顺便听音乐，会觉得很对不起。对不起谁？那些辛苦把音乐做出来。所以我听音乐的时候，就是真的想听音乐，我就是无法边听边写作业，因为我也是怕。